各位靓仔靓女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睇教粉文史一粉丝里景啊！人潮中的戀愛幾百種，為何必須手拖手示眾？你帶我走，坐你車，若外界這麼擠擁，如前方70米，轉角有另一幅天空，穿過一線光，開到世間的對岸，撞下你，撞下我，從後鏡裏看看，還未泡湯，沿途望出這愛是盛放的戀愛，而我有個秘密亦無害，落日飛馳聽歌看海，接吻接到無法公開，無人認出這愛是你的可愛，你也確確實實存在，戀後駕駛讓我最高速的開，情路背後藏熱彩。無緣鋪好台布的晚餐，拿來紙袋紙盒一樣慣，沒有走，但是有聲，亦有你的一雙眼，愛無直線，隨着引擎叫喊，攜手轉彎，沿途望出這愛是盛放的戀愛，而我有個秘密亦無害，落日飛馳聽歌看海，接吻接到無法公開，無人認出這愛是你的可愛，你也確確實實存在。